湾泡泡照，了解台湾的文化和文明。你上好，大家好，我是渔夫，来介绍呢台湾第一台啊，这个电冰箱，咱先看这哈。这栋啊，你看后壁这栋啊，呢开甲水当当啊，结果啦真可惜，这栋啊拆掉去啊哈。那么这栋呢是怎么叫做合作金库？我记得管前路啊哈，就是管前路的分行的对吧？那么伊曾经是这板桥林家啊，林家呢还有这直接起一间叫做林本源这制糖株式会社。那么后来呢，发生了林本源的这制糖株式会社这骚扰事件，所谓的骚扰事件是迄个日本人讲的哈，日本的汉字。尾啊呢，总督府就叫伊去甲人和平哈。原来这个所在呢，并做是租予一个叫柴田自动商会。那么这个商会呢，是专门咧进口美国的这个雪佛兰的汽车。你知信不信哈？那是这个汽车哈，怎样要得加油？台湾第一座这个加油站呢哈。加油站听说是在总统府，不过这个蛮有趣的，就是说后来它有进口冰箱，你要看这台冰箱，内底冰真侪物件哈，这是双门的哈，两边拢当拍开，应该也有制冰器啦哈，可是那个时候的这种电冰箱长什么样子呢？如果没有到回去过去的时代哈，可能不太理解。但问题是说，你大致可以知道它这个外形是这样，这是参考啦。我是去参考这个美国啊，伫迄个港时代啊，伊的这个电冰箱是安怎用。那么有了冰箱以后哈，从处人类呢可以储藏很多东西，都不一定要腌制很多东西也可以变成新鲜的所以也不一定要冰镇酸梅冰伊会当直接做冰块，规个都给落落去或者是甲冰在冰箱内底。所以呢，那个时代呢是已经不同了。来，咱来做回看台湾第一台电冰箱位置开始。这是在北国立台湾博物馆，这是管前路77号，也就是合作金库银行的管前分行。台湾什么时阵出现冰箱？爱为这种大楼开始讲起。在1909年的时阵，这栋本地叫做林本源制糖株式会社。即卖的管前路在日本时代叫做表町，住落的厝拢是迄种维多利亚式的建筑，真水。这栋林本源制糖会社有3层楼仔悬，两边各有位茶。会当讲是管前路顶悬的地标之一。迄时阵，林家有伫中华里林开糖厂。1905年发生了林本源制糖骚扰事件，事件之后就和盐水港的制糖会社合并，所以后来这种一定不是制糖会社，而是做予柴田自动车。柴田自动车在日本时代是台湾一间真大间的汽车代理商。这是当时伫报纸上柴田自动车所顶的广告进口雪佛兰的汽车你来看门口摆出来的汽车阵势，足惊人啊！除了汽车以外，柴田自动车嘛代理电冰箱。这电冰箱的厂牌叫做富吉地，是1926年开始代理进口入来。电冰箱是系列什么型呢？那是为着1926年美国的报纸广告来看，是生做这个型。这台的外观是白色的，差不多一个人悬，分做双门甲条单门两种。我甲画出来差不多是安尼。在1926年代，那买起这种电冰箱的人，当然因兜的收入一定爱真悬，不是普通人买起的。来相信真侪人拢会食这个便当这以前有人咧讲这个美国人学迄个什么我要请你来我家吃个便饭。讲拍谁啦不是不好意思呢，还讲没关系，只是小便饭，不是大便饭。而且便当呢就是迄个日本的话啦其实即马就是台北拢无咧讲
不咧讲便当啊，台北大部分拢讲饭盒，饭盒就变做是迄个华语，其实饭盒嘛日语啊，饭盒日语叫汉语，咱一般来是讲即个恁爸爸妈妈像我细汉爸爸妈妈讲，你赶迄个汉语去买一个啥物物件倒来，买一个食的物件倒来，汉语就是饭盒的意思啦，即个以前有一个人啊，叫做江坑福，1935年，伊是加拿大中国学院的美国国会图书馆的顾问，伊呢，互邀请来台湾参观，伊是参观落看一个我在台湾靠遮尔进步的这种这敢若便当，敢若会去变啦伊就安尼学落到有实地就对啦，会去变就是咱叫做异变嘛异变。那么你看这是我以前我感觉对我来讲记忆上深刻的，比如讲台铁的便当，比如讲玻璃路伊的这个便当，这便当阿爸真心是其实伊这不是便当啦，伊这是讲咱若去食这咖喱饭的时候，它其实分好几层，这个叫做什么现选便当在日本啦那么再来这八角便当一些鸡腿嘛，还有纸盒的这个油饭，这种都可以成为一个便当。所以在日本时代呢这个日本人所做的这个駅弁当然是冷食较多，伊是for这日本人，不是for台湾人。这是你若讲开始有包括菜饭有啥，这是国民党政府呢，这中国人来台湾了后呢，才开始改变的。所以呢才有迄种什么呢铁路局家己所做的便当，以前不是拢是委外委外来去做。咱先来食这个铁路排骨便当，食看卖。台湾有铁路便当，当然是为日本时代开始的。1935年，有一位中国人来到台湾坐火车，发现有一种小食，日本人叫做便当，用鸭肉蒸起来，附汤，每份半块。这张老相片是阿里山卖便当的情形。这张便当纸有画着淡水桥，也就是高屏大桥。所以，这就是便当的火车便当。读到这张便当纸顶悬写的，就是高雄。这张是台南的乌便路。较深刻的是，伊的便当纸印有台南火车头要甲每一个无同款景点的距离。也就是讲，便当食完忙乌白蛋，这是一张要来台南观光的案内哦。当然，中部嘛有，这是台中亚铁道俱乐部咧卖乌便路。这张图所画是台铁开始有了柴油列车了后的阿鲁米鸭肉便当。现在是真侪火车头拢卖八角鸭肉装的便当，卖了真好呢。这是日本的駅弁，日本人对着駅弁有一种真特殊的感情。同款台铁的便当对着真侪台湾人来讲，嘛是有真侪过去的生活记忆伫内底。来，早期的这个，先讲民国以后啦早期的这台铁便当啦伊这是安尼啦伊这个便当是早期是用这个铝制的，然后你注意看它写这个铁路公务请勿私用。这是安怎这是因为到这个铁路电气化以后才开始出现这种的便当。但是呢，你食的时阵有个人啦伊即马就来先讲你要订便当，无先甲你问比如说位置站到下一站，从这一站开始发便当，到下一站要赶快收起来无你便当伊这个。伊种铁质什么质的不管啦，反正呢会惊人摕回去嘛，所以爱甲伊写讲这铁路公务请勿私用，这是安尼来。那么这种的这个排骨便当呢到底是安怎做的？好来，咱来看卖者。这是一个讲要安怎做铁路便当内底排骨便当才会好食的广告。第一招就是要将着排骨内底筋给断掉。第二招爱甲伊讲到互伊内底幼绵绵。
第三招爱甲迄块肉，甲伊抹杀一下，按摩啦。按摩的时阵，爱将着5支镜头啊冰筋，甲伊放伫即块肉顶悬，然后利用着手腕的力量，甲伊叫互醒。最后才是甲伊用落去煎，落去卤，啊，做一碗一碗好食的铁路便当咯。这拄啊来。哦，拄啊来啊！啊，你想啊，要去？哎呀，拍几我看者啊。哦，是安尼哦，好，多谢。即马已经拢足流行古早味的铁路便当，但是无分铁路、公路或者是高铁，拢会当食铁路便当。因为我常常利用着高速公路的运输要去驾车，所以呢，这种便当就一定爱买啊咯。啊，咱若是讲到这个排骨便当啦，有一个景点吼，是拄啊伫总统府的这个附近啊，是伫1956年啦哈，由第一代阿嬷吼开始做的。啊，这个阿嬷本来是在做冰店的哈，啊，有人就会过来跟他讲说哈，来，我教你啊，怎么样做这个高人指点嘛哈，怎么做这种排骨便当啊，阿哥怎么做这个包子，外省的哈，阿哥这种馄饨啊，嘿，这个阿嬷呢就跟他学。那学了以后呢，做的这个非常好，这个一看就是那种上海式的这个便当啊，这种排骨的哈，这种排骨啊做的哈，这个总统府很爱吃，所以听说了蒋介石、蒋经国、刚刚蔡英文呢应该反正历届总统都会来这里哈。这间对，咱来看卖，这是有名的台湾鸡。才有一间台北人爱去的三味香，正店是1959年开始的，因为伊的排骨真有名，所以卖99块就算讲佛心价咯。总统包子那是什么意思嘞？总统包子难道就是这个吗？问一下，这个为什么叫总统包子啊？这为什么叫总统包子啊？因为历届总统都会来买啊。哦。我要叫随扈来买啊。从第一任就来买了哦。什么总统比这个随扈搁加工哦？本店内底无看，敢若4块倒啊，有来啊，排骨来，阮这敢若阮有排骨米跟排骨菜米、菜饭、排骨面跟排骨菜饭，但是现在呢，因为饭卖完了，所以单点排骨。排骨菜饭是我的最爱，但是来了伤晚卖完啊。还是炸酱面啊，那你看起来东西还蛮多的哈。不错吃的样子哦。去过的麻酱面，安怎？好，龙吗？对。说龙玉啊，那个对，要不然60块呢。60块左右。红包子，这种包子内底到底有啥物？来，千万去过的买，内底有啥？哦，这包啊，来看卖。哦，这个包馄饨会手挂 Apple Watch 馄饨汤。哦，哇，这馄饨算大量。好吃蒜虾、鲜虾这个馄饨，来我看到你看，鲜虾啊。正店包含北京的杂菜面、江浙的馄饨，甲着福州的汤头，以及四川的红油抄手。那馄饨排骨，连伊的炸酱，甲着伊的麻酱面，拢真入味啊！过了一甲子以上的历史，所以呢，拢是老台北人才知影讲要来遮找这间隐藏版的好食面啊。8粒。8粒无？8粒这是鲜肉馄饨，我的鲜虾馄饨我看几粒？1粒，我的4粒嘛。
我来对你个感觉。伊的馄饨皮薄馅多，确实真正有好食啦。台北呢，还有一间叫做金源排骨，这一间排骨是蛮有趣的，这是台北4大排骨饭之一就对了哈。那么这一家呢有很多故事，现在呢现在好像也有很多连锁店，不过我们等一下要介绍这一家呢，就是原来 the original， 就是用 the very first 上盖炸的一间这个排骨便当哈。后来咱休困者，马上倒来。昏头袂歹啊，不过料较少啦，叫台北价钱。台北价钱。老板特别推荐说炸豆腐好吃哦，来吃过就看看。看看，炸豆腐好吃，好吃，哦，真的好吃哦。台湾泡泡照，了解台湾的文化跟文明，你上高。大家好，我是渔夫。来，咱今晚来食迄个金源排骨，差不多伫60年前，然后伫中华路114巷，然后内底吼，就一间这个金源排骨，做好食吼。你看到底做好食，你看迄高丽菜饭安尼吼，遮尔那丰富啦吼。啊，这排骨你看，迄就是江浙的这种迄边的这个排骨。那么是由着一位叫做胡成金的老太太伊所创，而且老太太哈，伊本地就做好做这种腌制过的一个排骨，然后再过来去煮，然后呢再用一桩黑胡椒来个调料，这后来因为伊好食所以就足侪人来讲无我要来加盟我要来拜师学艺啦，大家拢去学学了足侪啦，足侪人拢出去开啦。开的呢这老太太了后，因为因翁一定这王生义呢，所以就交互因囝。因囝因为有一寡债权的纠纷呢，所以把这商标给抵押。抵押了后说用拍卖，拍卖了后呢，这辗转到桃园有一家叫做什么也是叫金源排骨，这个负责人认为讲恁大家若是甲迄个老太太学功夫出去的，恁拢爱来甲我付迄个商标权所以大家打起商标。但是这个金源排骨这栋这个身份证的这栋这栋呢，现在呢，它因为它有原始的 original 这个契约，所以呢变质了嘛，无法度甲特定但是这间是有做真正就是有白啦，就对啦味道呢无糟践，佫真好食，咱做来看卖。这是西门町。有真侪老店拢藏伫个这所在，比如讲这间美观园。美观园是老字号，老台北人大家拢嘛知。但是较趣味的是，这间美观园的斜对面，搁一间美观园。这两间既然讲是牵起来无关系。万年商业大楼是西门町一间真老的大楼，嘛真出名。大楼虽然时间有较久但是阁有真侪老店藏伫内底。原来要来找找是有名的金源排骨分店。虽然讲是分店，但是和原来的金源排骨本店一定牵起来金源排骨大概是有60年以上的历史了。原地是伫中华路114巷。当时有一位乌丹金老太太将我新排骨。迄时阵有真侪人拢爱向老太太学习，开了几啊间的金源排骨分店。后来老太太将着金源排骨这间店交予伊的囝。因囝因为这无问题，将着金源排骨加摕去食烤鸭，去用拍卖。后来金源排骨互人摕去开了真侪分店。到这间伫地下室，1973年创立的金源排骨分店是官司拍赢的。这鸡豆腐落了真入味的款。有小菜那来一个猪耳朵，自己先拿就好了。猪耳朵好吃。好吃
看起来别卖小块对了，忘记了。做的都做到。点这个吗？你有点排骨啊？有啊有啊。排骨饭啊？对啊对啊。你带另外咸菜面。哦，咸菜面啊。所以这间金魂排骨的分店，伊的主味拢无走正去呢。这味是咸菜面，啊嘛有咖喱饭，甲着鸡腿饭哦。这是我的饭，这是我的排骨，拿来一粥。哎，还有加汤，应该是这样算。咸菜面好食无？请水某来评论。汤头袂歹啊，不过料较少啦，就是台北价钱。台北价钱。老板特别推荐说炸豆腐好吃哦，来水果小贩买，看一下，炸豆腐好吃，好价，哦真的好吃啊，来排骨，看一下，好吃，金源排骨，台北最有名，台北最有名的金源排骨，我饭根本就是卤肉饭嘛。人的生理好，当然是有原因的啦。来，咱即摆看到这间叫做中医排骨啊。我也记得这个啊，第一间直接城中啊中正区这个地方呢，也有一家叫东医排骨。啊，咱台湾这个台北啦，有4大这个排骨名店啦，什么东医啦、君业啦、金源啦，啊，甲这个中医啊，中医呢，伊是创立于1983年。伊这是用迄个带骨的这个里脊排啊，里脊排然后呢，再先改酥炸了后，再改这个香烤差不多传承了30几年。结果我有一天走去什么三创啊，什么科技的商场，去遐的时阵啊，我看到这间佫有这种排骨饭堂好食，马上走去遐个排队来，做来去食看看。这叫做三创生活园区。今天要来遮洗洗进前，先来看看有啥物通食。这中医排骨好啊啦，行啦。这间是台北有名的4间排骨饭餐厅之一，其他3间分别是金恒、东一加着金悦。排骨的制作要经过手把腌制、包粉、煮。甲落烘，中医排骨伫1983年，我会记得是伫内湖的瑞光路开始创业。上图咧强调，伊是安怎重视食材。啥？鸡腿，香酥鸡腿饭套餐，安尼几块？多少？我这个150，你那个179。我这个179。来。这是我的厚切猪排、小菜、茄汤，这厚切的猪排，佮挂一挂小菜，安尼，喂。我等于参加肉色尔啦。肉色安尼无肉色嘛，是猪油饭。这边鸡肉是安怎？讲酥脆吗？这个就是普通的加一麻肉色饭就对了。这块排骨味道怎么样？啊？蘸酱啊，不错。
这样还不错，去油炸以前油炸腌制的料，很不错哈。它口感较高，因为较高的关系。是安怎？伊的若不是叫汤的，咱换饮料啊，安尼哦。好来啊，咱看这个排骨吼，咱讲排骨饭啊，我跟你讲，伫台北啊，甲南部啊，讲法无共款呢。啥无共款？这台南的吼，来咱来看这个排骨饭。伫台南若是讲排骨饭，是咧讲卤排骨，用卤的，毋是煎的哦。吼，啊，你若讲迄个炸肉饭、煎肉饭，煎肉饭、猪排，即猪排啦，就是这，即这，所以。每一个所在讲出来的物件拢无共款。啊，比如讲，有个人讲哦，我去食迄个什么咧烟煎食肉，这无啥，这就是阮台北欧北切嘛哈。但是那就是不理解这个南北文化之间的这个差异。欧北切是中央工厂出来，香肠、熟肉、烟煎食肉是头家的手路菜，无共款。来，咱先来看看台南的这个卤排骨是安怎。这个店伫台南真出名，生意嘛真好。先来介绍这味咖喱饭，因为真侪台南人袂爱食辣，所以这味咖喱饭比日本的咖喱更较袂辣。比较辣，而我们的没有那么辣。你也不辣辣，不辣，排骨。佮过来台南人若是讲排骨饭，是讲卤排骨，毋是煎排骨。不写的一路的啊，他们可能这台湾应该叫他控吧，对吧？对啊，因控嘛，可能只有那个3种部分，然后挂不一定不起。这老板贵这新商啊，现在老板贵，老贵的菜啊。购物菜单内底写忠实中心。是啊，中心啊，啊，你语文也是台语啊。中式其实就是一句柔术句的意思，也就是中道饭啦。啊，排骨酥是啥物？是白真正排骨酥，唔知道。啊，煎肉饭是啥？煎肉，红卡子哦。啊，你看拢合作日本语。注意听，煎肉饭是为一句铜卡子来的。所以的意思就是讲，这就是猪排饭啦。来，我即马搁问一遍，互你听清楚。大肉，日本话安怎讲啊？日本话，铜卡子啊。啊？铜卡子。哦，铜卡子哦，了解。它里面也有头水。看一下。所以即马你敢了解台南人咧讲食的名称和其他的关系无啥共？好来后过来吼，要带大家来去看吼，用迄甘蔗、红甘蔗落去控，或者排骨饭，这好食无？休困者，马上甲你讲。嫩骨比古早时代就是排骨饭，是排骨饭，因为大家都唔知影讲嫩骨就是排骨，讲嫩骨人听无。所以这间店呢，强调这嫩骨，讲做排骨，讲法子嘛是共款，叫做是。啊，这是排骨无对啊，小排啊。台湾泡泡澡，了解台湾的文化甲文明。你上好，大家好，我是渔夫。来，即摆讲排骨，你也看哦，到这个中南部来呢。你不是排骨吗？排骨是长这个样子吗？没错啊，用肉的啊，用肉的。后边一地呢，你看空吧，空吧啦，伫台南叫做卤吧，有无？这足新鲜的啦，你啊，这伫台南，你若讲卤吧，台南人想到空吧，台北人呢卤吧，伊会想到肉色，所以大家迄个世界的这个想法都不一样。这是蛮有趣的这种台湾饮食文化的现象。OK， 咱来看这间做了安怎。若是讲到排骨，对台湾人来讲，有真侪解释上的出入。这是一般北部人咧讲的排骨饭。
也就是讲，一定爱有一块肉边啊，搁爱大骨。当然有钱的，啊嘛有卤的呢。所以要买进前爱讲互清楚，配菜上好爱真澎湃。这间连锁店提供了卤排骨，甲着煎排骨。炸排骨。哎，啊嘛有鸡腿饭，尽量满足人客的选择。头家听讲是澳门人，啊嘛是台湾人的竞赛，所以佫是两岸名厨50岁了后开始来做这个排骨便当。哇，好香哦！排骨咯，排骨是排骨。这外带太多。排骨是排骨，然后这一整块的排骨。哇，还有个大骨无？我看卖呀，我过来。哦，有带骨，然后有带骨啊。但是这种大骨用钱的排骨，对台南人来讲有一寡无同款的意思。我画这张图，请你要看卖，这一碗才是排骨饭。台南人咧讲排骨饭，大部分咧讲的是卤排骨。配菜真简单，就是咸菜加着一块塔古昂，也就是生的黄菜头，这是受到日本的影响。哎，有带骨，过来，我将这个包起来，下两个手指，来，这个，哦，内底是菜啦，啊，有迄个哦，玉米，啥咸菜、高丽菜、地豆哟，还个一样是啥？一样。煎奶粉。煎啊。很赞。啊嘛有人将着软骨讲做是排骨，即马就带你来看。这间咧卖一味叫做红茶排骨饭。你也唔捌来咧吼？哎呦，你因为看到红茶才走来呢。这是啥物意思啊？请问？用甘蔗来控的。阿嬷教的哦。哦，阿嬷，恁阿嬷上。哦。啥物？因阿嬷教的，安尼毋着为日本时代传到今嘛？所以古早诶排骨饭其实是润骨饭哦。所以我今仔注定无迄种北部的排骨饭通食啊。原来润骨伫古早时代就是排骨饭。就是排骨饭，因为大家都毋知影讲润骨就是排骨，讲润骨人听无，所以这间店呢，将着这润骨。讲做排骨，讲较真嘛是共款，去叫做是。这是排骨无对啊，小排啊。这就是有当你买猪排的时阵讲小排啊。嘿啊，小排阮细汉的时阵，这是红烧的啊，煮落的卤的啊，有卤的，有红烧的。你若去煮汤，会让掺足侪物件，就有哪简单啊，好食啊，软啊。肉饭，讲肉饭，台南人讲啥？空肉饭外口写空肉。你伫外口写空肉饭，写空肉饭吗？对啊。写空肉饭。但是空肉饭正确的写法无啥人知。我有一回去中华，真正碰到一个会晓写。成控肉饭，所以话哦，也控制。彰化市永城控肉饭，伊这个控才是正字，
刷然呢物件阁好食，啊，我就走来啊。打米加虾羹啊，鸡羹啊，鸡羹，咱家是鸡羹。哦，这是中华汤，中华汤，一个鸡羹，这个鸡羹，这个控的肉是对肉，拢第个大水跟卡扣，拢卡裤、腿裤、卡裤、腿裤，这个拢同款，拢共款啦哈。同意思诶。啊，个拢无其他无啊。无，拢大水做在尔嘿。啊面呢？面是你看打面迄种面是啥物面？拢中华的唔是这面。嘿，嘿，拢是中华迄种诶。中华面。好。拢这种面较济啦。哦，谢谢。啊，你还有没有用孔这个孔？你这个是教育部的字耶？不是，你啊查字典的话，是用这个字啊？那个有广字跟空字那个查不到字。好。啊，这个字完是有它意思在。好，是，好，谢谢哦。有学问，搁好食，赞哦。进口的下法，安尼大家知啊啦吼。我们来，这个是炒菠菜，一个叫做那炒菠菜。是什么汤？这个有什么汤？你叫的汤。哦，这什么汤？猪桂鱼汤。来，较食互看一下猪桂鱼。台南拢敢叫无共款，猪桂鱼就是石斑，应该算石斑之类的。有钱啊，今仔80块。今晚80块，哎呦，啊你诶50块的蛤蟆汤。这是蛤蟆汤啊，蛤蟆真大碗。这小狗对出对入，啊拢袂黑白肥，真乖。卤蛋1颗，配一下卤卵，来甲伊切做2盘来，2个食啦，啊。一个吃你要平时来啊？一个吃就好。袂使啦，分你吃，这台南的卤卵拢是卤鸭卵。用红食，无啊白食啥拢袂使吗？无咧，啊，咱这甘蔗是阿嬷做饭时的吼，阿嬷是古早就安尼的历史，啊，但厝边这边就甘办刀，哦，啊，咱的厝边后壁就拢种红甘蔗，啊，落去卤安尼。啊白甘蔗袂使吗？气味无共。气味无共哦。哦。我无你晓，我哪有代志才有晓尔，我哪有代志。拢无要晓困，这有2种人，一种是古早人，一种是拼现金。食完了后，迄只狗仔走去地去啊，来甲看卖者。烧烤骨味汤，啊，这只是买对汤，好食哦。哦，啊，这后壁是用打的是安怎？用写的哦，刚就甲换字哦。2工爱洗身躯啊，我2工爱洗身躯哦。我这是用什么笔写的啦？华克笔。哦，华克笔写的哦。这嘛叫日光，啊，若要治地址，上好是家己去 Google 内底找。来，咱即马呢，就是讲啊，这个鼎泰丰了哈。鼎泰丰有一道叫做排骨蛋炒饭，它的这个鼎泰丰的蛋炒饭非常好吃，排骨当然也非常好吃。但是呢，这个在台南有一家哈，它的蛋炒饭也好吃，它的这个排骨也好吃。当然啊，这个说起来啦没有这个鼎泰丰那么的好吃了哈，但是已经很不错了。只是它是属于平价版。当然无法度像你鼎泰丰讲安尼做到这样精致，不过已经很不错了。我们来看看平价版的鼎泰丰的炒饭做得怎么样。今天要来吃一个排骨蛋炒饭。我知影这间餐厅有在做。咱若是去台北的鼎泰丰排骨蛋炒饭，加着小笼包是一定爱点。
这间是台南的上海味餐厅。鼎泰丰的小笼包，恭喜黄金18折。这无遐尔搞工，但是介绍俗真多。内底的猪肉啊，是用到后腿肉落去做。你奇怪，恁这时啊包好啊，变起来安尼，再搁落去吹安尼哦。因为生意伤好，所以小笼包一定爱先做起来冰。哇，这多外带哦！哇，很好。哇，无叫迄有无上面上哦。店家讲，因其实无咧共外送。这是附近的银行甲因订大量的。哦，我小心仔徛呢。无挂的这菜单，所以咱看到伊这真侪物件拢会使包啊。伊讲啊，银行拢来甲因包，无怪安尼吼，便当包啊足多。讲像迄个啦，必点就是虾仁啊，那什么排骨炒。排骨蛋炒饭是必点。我看你的。啥呢？当然啦。一些汤包啊，汤包，汤包几折？我们要算一下啊，几折？折啊！没有在算折的。只有鼎泰丰在强调几折。那点水楼也有强调几折啊？他们竞争啊。桌中的排骨蛋炒饭，伊个甲排骨用看卖一个排骨蛋炒饭。排骨蛋念者，看卖者哇，这内底有蛋炒饭，这顶管是排骨。这种或者是炸排骨啊，外省的做法啦。会再打电话的。你看到是安尼，真好食款啦，敢毋是？若是比炒饭的功夫无输鼎泰丰，但是排骨爱煎过、搁卤过，才是上海的做法。蛋包饭。虾仁蛋包饭，这顶管我也是去照顾，这可能这算日本式的，这上海无这嘛，这日本式的吧？啊，跟日本式的吧？可能嘛唔知啊，嘛唔知哦。台式的。来个卡一个，我看卖个啦。我这也未去。系啊，卡一个起来看卖。哦，来这。对，饭，叉汤、蛋炒饭啊，顶管。哦，黑人叉饭。哎呀，赞！看到真好食款啊！这边是排骨蛋，另外一边是排骨蛋炒饭。这个叫虾仁蛋包饭。这个是虾仁蛋包饭。这个咱一起来去吃。现在是不是来吃上海菜，吃到位日本的欧姆拉斯咯？堡鸡丁哦，你宫保鸡丁，安尼辣椒搁啥？花生。宫保。还有花生。安尼就好吃啦，哦。这辣椒干么样？这没啊，这应该大家都没香香。上海菜没什么香吗？是啊，那你刚才那写的不好。梅干扣肉。那我们看一下扣肉在哪里？这是扣起来啦，整碗扣起来了。扣起来啦，一片一片一碗，这是小的啦，所以梅干在下面。梅干在下面。对，扣起来，其实梅干是在上面。梅干在上面。这个是一个碗。
用暗暝按那个豆豆过来，安尼就对了。对。没跟一样。但是敢若安尼，照来样食几碗饭安尼。爱甜爱要整。哎，谢谢。哦，恁兜的酸辣海鲜酸辣海鲜汤含了侪胡椒，安尼较有够味的。对啊，安尼才有够味啊。酸辣，就是要又酸又辣。海鲜来说，这是三鲜哦。对，三鲜是指哪三鲜呢？三鲜酸辣差不多吧？哎呀。三鲜是哪三鲜？哪三鲜？三鲜。来，三个很三零，新鲜甲你讲。来，猪肉。猪肉，还有个啥？笋啊，笋片，回鸡，对，回鸡。还有两，不然能本来就是酸辣汤的基本的。哦。现在是说讲还有猪肝，三鲜是指猪肝、猪肉、花枝。然后没有，其他的都是酸辣汤本身。啊，你香菇迄拢无算吗？香菇不是伊的主调，但是因互你的酸辣汤的菇袂歹。有木耳，搁有这款菇。木耳，安尼有几啊项啊？要实鲜去的，当你嘛好啊。好。哦，台湾上水的欧巴桑啊，捌来甲伊采访过哦。台湾呢，底这早期的这种外省菜里面呢，其实有2个菜系是非常主流的，一样呢就是川菜，另外一样就是江浙菜。那么各位知道，川菜也是过去呢国民党政府在逃难逃到那个重庆的时候这他们就不能修台嘛那么他慢慢的在那边集结了，大概也是8、9年的时间的长，所以呢川菜川话算是比较能够被这个外省族群接受的。那么另外呢，这一个江浙菜呢，就是因为这个蒋介石是江浙人嘛，所以呢，就这2样是主流。但是这一些东西慢慢的都变成现在已经是台湾化、本土化，这就是我们的饮食文化，现在已经变成这样，这是一个很好的现象，就融合在一起了。OK， 后来咱后礼拜港节时间再会，我是渔夫，拜拜。